它的用意是不要让电池在里面就是晃动。哦，因为它晃动的话就会有危险，因为它排线这里是扣着主机板的，这里有正负极，万一短路的话，手机是会烧起来的。所以它这个固定的这个胶就很重要。这个就直接拔起来。这是刚好你们的客户的手机啊。我们自己的手机。哦，你们自己手机。因为像我说它这个11好像也有防水，对，它是防泼水，所以如果我整个掉到水里面还是会坏掉。会，还是会。哦，好。然后里面的容量跟充电次数，然后如果你拍的话，你就会发现刚刚我们手机上面跟电脑上面都是86，可是现在这个仪器上面显示的是80。我们常常会发生一个状况，就是客人的手机可能显示是70几，他觉得该换，可是他觉得那个电池是非常离谱的，就我们拆下来一测只有30几，也就是说，其实手机上面的检测或者是电脑上面的检测都只是参考，它可能会有误差，有可能实际上面是很糟的。那我们拆下来之后就可以再确认一次。哦，真的有，因为像刚刚这个电池是86，然后现在拆下来看是80，所以实际上是更糟的。对，实际上更糟的。好了解。可以。譬如说我现在是通电的状态，它已经通电，可是它没有任何的电流显示，代表说，我这个基板是 OK 正常很健康的，没有漏电的。哦，所以说如果有漏电，它的上面就会有数字。OK， 还没有开机，它就会有数字。好，就是等于你电池扣着，你什么事都不做，它就一直在消耗你的电，所以当然你的手机会很耗电。好。客人之前换过，然后拆下里面是随便的双面胶这样。哈，他给人家维修的。对，就是随便粘一下这样，有粘就好了，这样有粘就不错了，这样。你意思是说还可以不要粘了？有，我碰过没粘的。哦，真的。没粘的话，就是客人就说，奇怪，怎么手机摇会有声音这样？啊，哦，好。就是没有粘好，甚至是没粘。
学的修。其实现在很多人会直接在网络上面查那个 YouTube， 然后自己学。哎，对。那可能我会拿那种就是不要最新的，可能2、3年的手机来自己 DIY 学。对啊，有的人会自己动手这样。之前都会有客人帮他朋友换啊，然后就会有出问题的，比如说换完荧幕就不显示啊，荧幕坏掉了什么的。因为它其实我们讲起来其实很简单，可是从一开始我的拆卸，这个都是排线，都有可能弄断。对。那通常这种东西新手都会有强运，就是一开始自己弄的时候都没事，然后弄别人就会有事了。你们这边还有教吗？啊？教学吗？我有哎、真的、但是我不是教这个，我是教主机板，就是比较难的那一块。哇塞！我们能处理都会帮他处理到好，万一今天碰到是无法修复，那就尴尬了。像这样就是换电池成功。是的。可以